甲流之后呢，反复咳嗽，不用买一堆药，教您一招止咳平喘。最近很多人在感染甲流之后呢，咳嗽不止，有的咳了10天半个月都不见好，严重的呢，咳得上气不接下气，感觉胸口闷闷的，去药店给推荐了一堆药，随便一开就是大几百，但是吃完咳嗽还是反反复复。那么这个时候中医认为这多半是因为痰热壅肺导致的咳嗽，治疗的重点既要止咳也要清肺。其实不用乱花钱，记住一个停贝胶囊就可以了，它是在4大名方的基础上面科学配伍，由葶苈子、川贝母、麻黄等多味中药材组成的，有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的功效。无论是甲流之后的咳嗽，还是长期咳嗽老不好，甚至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慢阻肺导致的这种咳嗽，都可以用到它。平时呢，还可以把它当做一个流感常用药备着，您记住了吗？